中国男星李易峰一年前被爆出涉嫌多次嫖娼，因此被警方逮捕，随后遭到全面封杀。日前有网友爆料称，李易峰疑似准备透过直播复出，不过直播只进行了短短五分钟，就因为遭到举报而中断。该名网友晒出了截图证据，透露自己举报李易峰开直播以及举报后的平台通知。从截图中可以看见，通知栏里显示关于李易峰直播间内容举报的反馈。该直播平台指出，用户李易峰的直播内容确实存在违规的行为，因此已经对该直播间进行中断直播的处理了。对此，不少网友嘲讽李易峰似乎还放不下娱乐圈这碗饭，但有部分网友认为或许是黑粉制造的假消息，利用他几年前录制的影片做出假的直播，双方意见非常两极化。